上半规管破了，咳嗽、打喷嚏都会晕眩。只要刷牙漱口或举杯喝水，眼前景物晃动。搭车时行经颠簸路面，头昏眼花，一咳嗽、打喷嚏或擤鼻涕就晕倒在地。用手掌盖住耳壳，压缩耳道，立即晕眩。其实是上半规管外淋巴漏管 Perineal fistula of superior semicircular canal， 起因于头部外伤，上半规管外壳破裂，内耳跟气房相通，外淋巴液流动，膜性半规管摇晃，晕眩发作。提醒您，千万别贸然接受耳石复位术，否则更晕。